这种哮喘竟然不会让人喘，一定要警惕。典型哮喘的主要症状是病人出现气喘，感觉呼吸费力，就像有什么东西堵住了气道。但有一种咳嗽变异性哮喘，它却没有这种明显的喘息症状，只让病人出现刺激性的干咳，而且在晚上、清晨或者感冒、吸入冷空气、油烟、灰尘等情况下，咳嗽还可能加重。造成这种情况的原因可能是病人的气道炎症主要集中在大气道和中央气道，这些部位的神经末梢对咳嗽刺激比较敏感，从而引起喘息的平滑肌收缩等反应相对不明显。另外，病人的支气管平滑肌可能对刺激的收缩反应比较弱，或者他们的气道存在其他保护机制，这样即使在炎症存在的情况下，也不会轻易出现明显的支气管收缩和喘息症状。所以，如果你有类似的情况，应该及时到医院诊治。在确诊后，大部分患者需要在医生的指导下雾化吸入低剂量的糖皮质激素和支气管舒张剂。如果治疗不理想的话，医生还会让患者口服糖皮质激素和白三烯受体调节剂等药物。另外，在日常生活中，病人应该严格遵医嘱用药，避免影响治疗效果。天冷的时候要戴好口罩，避免吸入冷空气。做饭的时候要早点开油烟机，防止吸入油烟。还要定期更换床单被罩。有空的时候要适当运动，比如慢跑、散步等。你都了解了吗？